卫福部进前提出以护人员做媒班的奖励金，不过却因为各层级病院的奖金无同款，防质疑无公平。即马卫福部建议要提升较低层级病院的奖励金，以医学中心、地区病院的大媒班的奖励金来讲，为原底差400块会变做是差200块。不过要加遮尔侪奖励金，这钱要为倒位来，嘛引起大家质疑。为了解决护理师大量离职的情形，卫福部第二岁推出夜班的奖励，不过因为奖励金无同，引发地方病院不满。最近卫福部建议缩小夜班费精彩的所在。长期政府对于地区医院不够重视，那很多政策都忽视到地区医院啊，尤其是看到说医学中心的家数又增加，所以我们的诉求还是要3班都一样嘛。根据卫福部规划新版夜班费方案内底，医学中心的金额维持不变。区域病院的小夜津贴甲大夜津贴分别提悬到550块到900块，地区病院小夜津贴是对400块提悬到500块，大夜津贴对600块增加到800块。只是两种层级奖励金甲医学中心的精差缩小，有时应该对倒位来，也引发一个质疑。经费就会是从公预算或者相关的多元的财源来做一个筹措。那如果我们有争取到预算，就依照我们争取到的预算来往这3个层级的夜班的补助的这个额度呢，能够减少那个差距。除了护理的能力无够，分级的医疗制度也一定要实行。卫福部的重新启动医学中心甲区域病院的问诊减量的做法，达到年减2%的问诊量，10年达到年减10%的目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